啊，今天的话收到一个笔记本啊，顺丰寄来的啊，这边是地址啊，我就不拍了，直接走这边开箱。这个笔记本是不开机，小米的。包的真紧。来看一下啊，这个包装是挺好看的。它这个电源在里面啊。什么东西？这个都碎了，都颠碎了这个。这个是防震垫啊，防震垫呢颠碎了。好重啊，这个笔记本。看一下啊。包装的很好啊，看一下，现在可开机啊，按了开机键啊，没反应。这个笔记本的话，像苹果笔记本啊，苹果笔记本设计就是这样，后面是这种多孔螺丝。我来给它插电啊，插上这个电源看一下。Type C 接口啊，两端都是 Type C 接口。来给它接到我这个电源上啊。我们来开机啊。电源的话插上了啊。电源插上开机也没任何反应啊。这个电脑啊，这个电脑之前客户自己拆开过啊，自己拆开过，也没啥反应。电源拔掉呢，也没反应啊，开机没任何反应。我看一下它这后面的螺丝都好松啊，客户自己拆过啊。电脑好重，这个电脑跟苹果电脑很像，就是少了一个苹果 logo。这个电脑好像是没有图纸的啊，要修的话非常麻烦。先这样吧，我来给拆掉吧，拆掉看看里面主板是什么故障。好，这个笔记本我已经拆开了啊，然后这个是电池啊。我们先来测量一下它电池有没有电啊，因为装上电池它不开机嘛啊。我们先来测量一下它电池有没有电。它这个电脑内部啊做的还可以啊，就是中规中矩的，都不错啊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看一下它的这个电池有没有电啊。电池测量的话没有电，是我没接好吗？这个好像接口不太好测量啊。我们拿一个东西垫一下。
拿这个纸垫一下啊。没有电啊，电池没有电。我来测一量它的负极是不是相通的啊？是通的啊，但电池没有电。它这个3.3有啊，它这个3.3有个是电池，里面是一个主板那个待机电池啊，它做到里面去了，但这个电池没有电啊。好，我们来测量一下它的这个啊，它的这个电感，看有没有短路的啊。那一面我们暂时不拆啊，因为那一面没有电感，因为看它的这个厚度啊，它那一面是没有电感的。好，我们来找一个地线啊，这个应该都是地线啊，我们看一下通不通啊。OK， 都是通的。好，我们先来测量。这个在电池接口啊，应该就是充电电感，300多。这个呢？OK， 我目前测量的话没有电感短路啊，它这个是 GPU 啊，然后这个4个是显存啊，然后这个呢是板载内存啊，这个是 CPU 跟南桥合在一起的啊。我们之前在课程里讲过，你看啊，我就还画过图。这种的话就是这个是南桥，这个是 CPU， 它两个合在一起的啊。目测这些没有短路的啊，没有短路的。没发现有短路的，都测完了啊。然后这边的话呢，这一排是没有，这是平线啊。然后再看一下啊，这边的话还有电感啊。这边没有。OK， 这个屏蔽罩下面的话，应该是一些接口啊，一些接口之类的。其实这个是可以去掉的，可以去掉，它是有胶粘上的。它这个下面的话应该就没有，应该是没有那个的啊，没有电感。看一下啊，这下面没有啊。好，等一会来，它这个好像是没有电路图的啊，所以这个得接上电来测这一些，看哪个电压没出来啊，慢慢搞吧。我来开始维修。这个笔记本的话，我刚才维修了啊，维修之后上电的话，电流正常了啊。我来现在简单给它拼一下，因为它后面也没有几个螺丝啊。然后呢，我来给它插上电啊。现在是电池插上了，先把供电插上。哎，供电插上，这边灯好像正常了。往外放一点，能拍到屏幕。开机。OK， 显示了啊。OK 啊，声音也有。没有密码，等一会我来问他要一下密码。他之前好像给过我，但我忘记了，存在手机里啊。正常了啊，鼠标都能用啊，键盘呢？密码不正确啊，
那我关机吧，再用这个关机。关机啊，可以点亮了啊，成功搞定。关不了机吗？如果只现在关机，那其他人上面工作啊，那我强制关机吧。关掉了啊，好，我把后面装上啊，就这样吧。